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怎么样子用这种家庭小灶的锅，就是让它炒出酒店的那种猛火的感觉。就是很多粉丝在问，家庭说有的菜我们的教学他做不了，说家庭这个灶火太小了，比如说爆炒一些的东西，这个火小了之后就炒不起来。然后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怎么样子在家庭里面把这个家庭小灶这个火把它用到极致。今天我用了这个大白菜，大家都知道，这个大白菜超级很容易出水，这边超级水渣渣的。如果说我们的家庭小灶的火太小了，这个大白菜下到锅里面炒，不叫做炒，叫做煮菜。我们这个大白菜用手撕出来会更好一些。如果你不用手撕，最好的话用这种不锈钢刀，最好就不要用那种铁刀来切。铁刀切了之后，那个有股那铁腥味儿，臭味嘎。还有铁腥味儿。我们撕白菜的时候，这里面其实有的菜啊，它有筋在里面。这就是白菜它的筋活性。如果你牙口不好，你还吃来卡结，还咬不动，卡结弄来。今天我用这个灶来模仿我们的家庭小灶，虽然这个灶火力也很猛，我就把它开小一点，就是仿照一下家庭小灶那种小火慢慢烧的感觉。现在我们这个火已经点起来了，就是比较小，大家可以看得到一点点。然后用这个铁锅放在上面烧。我们第一步就是先把这个锅烧到它不变味、不发红，尽可能把它烧烫一点，而且这个边也要把它烧到。慢慢烧，反正是小火嘛。但是有一点啊，就是不建议大家用那个不粘锅去这么烧，不粘锅这么一烧就坏了。好，我们的铁锅已经烧的差不多了，开始放油。如果我们要提升锅里面的温度，油的量多少也很关键。你看，这个油一放下去，马上就冒烟了。如果说锅不热的话，放下去油就不会冒烟。现在直接放下去炒，大家听到这个响声没有？对吧？这就是骨头，家务的一样完成。大家看一下，我们这个菜都炒出了锅气来了，而且有一种这种要糊不糊的，要的就是这种感觉。而且我打完了，它就变熟了。你看这个就是爆炒的感觉啊！我依然是用的小火。还有我们炒青菜不要太早放盐，放完盐下去也会马上出水。反正我们这个菜一出完水出来就不好吃了。我们就干炒，千万不要加水，炒这种大白菜。你看炒的好不好？好嘞。你看，好，我们现在放盐，最后一下我们把盐放下去，然后再翻炒2下。盐巴好了就可以了。我们现在就出锅，出锅之前我们看一下，这锅底是一点水都没有，看到没？那都没得汤的。我们这个出来了，就是一点汤都没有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菜，菜里面也是一点水都没有，而且有一种爆炒的感觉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里还有一点要糊不糊的那种感觉，是不是？就是焦香的那种感觉。所以我们很多粉丝说在家里面炒菜，他说小火小灶根本达不到说像酒店的那种效果。其实不是的，是我们没有把这个锅用好。可以。有点香。一是你油香，二个是闻那个锅儿烧辣了下去，几下就好了。是有些粉丝他说那屋头啊，那种小锅来炒，那炒不出那种效果来。其实跟有些时候炒菜火大火小啊是有一点影响，但是家屋头一样的可以炒出那种感觉来。再加上放盐那个还没得关系啊。你多着就把盐放下去，那个水它就垂了，那汤就垂了。所以我们记住了，炒青菜一定要最后放盐，这就是为什么。
又香，又甜又脆，就是这个味道是不一样，是吧？我们如果说，火小了，锅都没烧热，菜下去慢慢煮出来，不香不说，还有一股水臭味。还有我们这个锅也很有讲究，我们越小的火啊，在家庭小灶里面，越小的火就要用越厚的那个铁锅，因为什么要用越厚的呢？而不是用越薄的？因为越厚的铁锅它可以吸收更多的热量在里面保存起来，你这个菜一下去炒的时候，这个热量不会一下子就没有了，它还有后续。起码也烧不热，但是冷了也基本冷不到。哦，对，反正就是说我们这个锅啊，家庭小灶选铁锅一定要选越厚的越好，它可以储存热量。这个问题也困扰了粉丝很多年。今天可能我说的不是很直观，如果你们想看它的原理的话，就在评论里面说想看，然后我下一期拍一期，就更加直观的给大家看一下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拜拜。